先生你好，请问你要买 Diablo 3吗？不要。你真的不要买 Diablo 3吗？不要。先生，你真的不要买 Diablo 3吗？不要。我不想干了。先生，请问加929598。我要买 Diablo 3。我这边只有929598，没有 Diablo 3。我要买 Diablo 3。干！我不要干了，什么加油站员工？我要买 Diablo 3。欢迎光临海大狗店，请问同学需要什么样的狗呢？我要买 Diablo 3。我们这边没有 Diablo 3的，我们这边只有卖狗。我要买 Diablo 3。哦，这位先生，你可能没有听清楚哦，我们这边只有卖狗。我要买 Diablo 3。哦，这位先生真的很烦呢。狗，喂不狗，咬它。欢迎光临海大服饰店，我们这里有卖排汗衫、衬衫哦，请问您需要什么呢？我要买 Diablo 3。不好意思，先生，我们这里有卖排汗衫跟衬衫，请问您需要什么衫呢 ？Diablo 3。先生，我这里只有排汗衫跟衬衫，你到底需要什么衫 ？Diablo 3。我不干了。威伯，去咬这个不干的店员，上。好，快过来。好，我这边走。好。不好意思。哦，我想到了，想到了。我想到了。
开始。首先我要感谢我的室友们精湛的演出，相信各位都已经看到了。接下来我要感谢其他为班上服务的同学，像是呱呱啊、羽毛啊、饭团啊，还有其他很多很多的人，谢谢你们。然后我要谢谢各位老师这4年来的教导与照顾，特别要谢谢2位班导，因为他们都没当过我，谢谢。然后，时间真的很快就过了，大家都要毕业了。像之前想大一的时候给王宏伟载过，真的太可怕了。还有大一的时候跟小个一起去吃臭豆腐，有空小个我们再一起去吃个臭豆腐吧。还有很多事啊，对。希望大家以后有机会能够再相聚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周雅尊。首先，我要感谢2位导师，沈老师与傅老师，在大学4年当中指引我学习的方向，以及给予我的关心与鼓励。还有，我也要感谢曾经教导我过的老师，谢谢老师们的用心与耐心，让我能够顺利学习。再来，我要感谢班上的同学，无论一起运动、一起打闹嬉戏、一起聊天、一起准备机械之夜，大学4年的一点一滴，都是我深刻的回忆。有个影片我印象非常深刻，特地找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等一下哦。站好不平，先站好。我是高中学艺的吗？我还3个。对吧？还有感谢4年中一起相处的室友们，我们一起学习，互相帮助，互相鼓励，一起度过难关，一起分享喜悦，谢谢你们。最后祝大家毕业快乐。再给你们看一个影片。回家一定要练起来，然后这些作业回家都要写。同学好讲啊，那个林颖威啊，在不在？我没了。拜托，我错了，王慧博，我错了，都我的错，我第一次下去跟你说真对不起。好，你讲一句话就好了，你讲一句话就好，一句话。对老师有什么话要说？不知道。老师我不知道，可能现在资讯很乱，我讲不清楚。沈老师。不知道。傅老师。王慧博很帅。真的啊？真的，我不帅牌的。好，那你觉得你自己很帅吗？我丑死了。丑死了，我的错，我求你不要让我吃饭，让我吃饭。啊，你赶快点。好，讲一下对班上要讲什么话。我怎么知道讲什么？随便讲啊。就也可以针对人。感谢认识大家这样。那你对沈老师跟傅老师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就沈老师之前有帮过我一些事情，就让我还蛮感谢的。对。那傅老师呢？傅老师也很感谢这样。好。首先，我要感谢2位班导，他们就像座灯塔，在我迷失方向之后指引我人生的道路。再来，我要感谢各位同学，他们总是在我失去道路的时候，失去方向的时候，拿手电筒帮我照路。再来，我也从他们身上学到许多事情，
像从哈利身上可以学到，上台大很屌；从叶志颖身上可以学到，上台大还是蛮屌；从绿豆身上可以学到，我暂时想不到。最后我要感谢我的爸爸妈妈。那一副就你是从小很多话要说的样子。那你说一句。有话可说啊。你对沈老师有什么话要说？对傅老师有什么话要说？对微博有什么话要说？好 ，OK。那个班上的各位，虽然我不能跟你们一起毕业，但是就是明年我一定会到就是各个优良的大学去当你们学弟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在这边我就要特别谢谢各位老师跟同学4年以来的照顾，谢谢。机械之类的各位同学好，大家快毕业了，就在6月9号的时候就要参加毕业典礼了，希望大家可以同承万里，然后毕业之后也可以寻找自己的方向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录哦？没有了。骗人呐！你怎么知道我在录？有看到镜头啦，对不对？你在录的吗？对不对？乱录吗？对。好啦，祝大家毕业快乐。以后有空来高雄中山大学找我。大概就这样子啊，也谢谢教授4年来的指导。好 ，OK 了。好，讲一下气象。气象不需要讲了吧？讲啊。梅雨季节来啦，天天带雨伞就好啦。以后可以脱离基隆了嘛？可以看到阳光了，对不对？多好啊！除非像 Weber 留在海洋大学，还要继续看没有太阳的基隆。就这样子 ，OK， 拜拜。拜拜。还是明年毕业了啦。你他妈那么近啊！这样会不会太近了？会不会太近了？不会啊。很奇怪吗？拍起来很奇怪吗？讲话啊。开始了。早就开始。干嘛你又不讲？好啦，就是那个新实验的影片嘛，然后会给大家看，就祝大家毕业都会往自己的方向去。像我要当兵了，有上研究所的，就是大家开开心心就好，不要强迫自己。然后也谢谢2位导师，就是傅群超老师和沈志忠老师教导我们。虽然我有些科目被当掉了，然后我会顺利在大四毕业，大家也是以后会再见面这样子。好，谢谢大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冠廷，要毕业了。谢谢这4年来老师给我的谆谆教诲，还有同学们在各方面的协助与指导，真的很谢谢你们哦！祝大家毕业能鹏程万里，顺利愉快，拜拜。请问你对我们的班导有什么看法？班导，就是谢谢老师们在我大4的时候，在彷徨自己是要决定推甄的方向，还是决定考试入学的方向的时候，给我指点一个方向，让我觉得自己做出一个没有错误的决定。然后也谢谢老师在这大学4年里的照顾，谢谢你们。那你对班上同学有什么看法？班上同学就是很开心能够在海洋大学机械系里面能够认识大家，大家能相遇真的是一个很好的缘分。然后大家一起创造这些回忆啊，什么机械之夜啊，什么的，谢谢大家陪我创造这些美好的回忆，也预祝大家在未来能够不论是在
念研究所啦，还是出社会啦，都能够成功顺利。对，然后别忘了毕业以后，大家可以找来吃吃饭，聊一聊天，看未来状况。谢谢大家。快点啊，对班上讲一些话。好难，你追到这边来啊？对啊。你对机械之类有什么话要说吗？祝大家鹏程万里。干好 low 哦，不要这样啊！你该不会把 NG 片段要放上去吧？对啊，你怎么知道？啊，不要啊！你怎样？好难哦，超难的。我也是拍，你不可以这样对我啦！不可以这样对我，不可以这样对我。哎！那你对沈老师有什么话说吗？但是我接下来要在学校碰到沈老师，这样我把话都说完了，我要怎么面对他？可以说好话啊。我知道，说好话这样还是很尴尬啊。那对傅老师有什么话说？不要，你该不会真的要拿这个去吧？对啊。让我想想，再让我想5分钟好，再让我想5分钟。好，开始哦。直接讲啊。不知道讲什么。随便讲。那你对沈老师有什么话说吗？好，感谢沈老师跟傅老师这4年来的还有细心照顾我们。那你对班上同学，不管任何人有什么话要说吗？不要再笑我出头了。看高手。安北安。感谢大家3年多来都来捧场我们的音乐会，谢谢大家。就这样。那你对老师有什么话说？老师真的很不错啊。老师祝你新居落成。你是沈信忠对不对？对啊。你知道很多八卦好吗？哪有？现在在录哎，谢谢老师，谢谢大家。老师这次音乐会5月29号也要来了。对，那个刚开始来到海大就觉得哦，怎么那么偏僻啊，然后系馆又这么破，可是经过这4年来啊，发现哦，来台湾好像没有几所学校像我们一样背山面海，风景好。那虽然系馆破旧了一点，但是我们的师资非常的坚强，老师都教得很认真很好。那也谢谢这4年让我参加了这么多的活动，充实自己。我爱海大，我爱机械系。随便录啊。祝你们毕业了，我明天就跟着你们脚步，跟随你们脚步，拜拜。你要干嘛？讲一下对班上的感谢的话，或者是你想对班上说的话。对啊。我终于不要拍好不好？对他讲完了，随便讲都可以。那你对傅老师有什么话说吗？对傅老师有什么话说？应该是顺利毕业啦，是老师。那你对沈老师有什么话说吗？还有沈老师那不都一样吗？好，再来。好，换你了。在录吗？对啊。现在录。那个大家加油，老师加油。
啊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大家都加油，你也加油。好，谢谢。那你对班上同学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反正就是大概2年后，大家都毕业之后都还能够有机会再相聚，或者是一起做一些工作之类的那个的事情，或者是再见面之类的。好，就这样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叶诗颖。很高兴我可以在海洋大学念书，然后进机械系。机械系的老师都很用心，对学生还有对教学品质上都非常的认真。然后我觉得我在这里没有继续。怎么了？没有继续啊。我觉得我在这里学到很多，就是老师的教学就很扎实，所以觉得我学到的比相对于其他大学，我觉得好奇怪，我不吗？是吗？继续啊。开始录了。还没。你看这里都没有椅子，椅子跑去哪里了？所以只好坐桌子。然后我要说好笑的事情了。好笑的事情就是那个我们快要毕业了，好舍不得。我不知道这个刚刚录过没？然后我在还没毕业之前，我就发现我们海大机械系附近那些灯都不太会亮，但是在毕业之前，就会有人把那些不会亮的灯全部都换成会亮的灯，然后等毕业典礼结束之后，那些会亮的灯又会有人全部换成不会亮的灯，你觉得很酷吗？我们真的是非常的节省。然后大家好，我是叶诗颖。然后我刚刚说过什么？我忘记了。我觉得在这里有2届机械之夜，我都非常印象深刻。我忘记我演什么，只是记得我非常好笑。然后就这样，拜拜。第四，我觉得在海洋大学机械系。怎么？你要走。好。对，我觉得最重要的事情我忘记说了，就是在我觉得我们在海洋机械系的老师每一个人都教学非常认真，然后又扎实。谢谢老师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学艺，很高兴可以进入海洋大学认识大家。过程中可能有一些开心不开心，但是这一切都过去了，这一切也都会随着毕业慢慢成我们最宝贵的回忆。真的谢谢大家对我的照顾，很谢谢大家，也祝福各位鹏程万里，毕业快乐。还有我想对我的系篮伙伴们说，谢谢有你们，有你们才可以支撑我4年的梦想。在海员杯进入8强了，希望我们可以在我们海大最后1年留下最宝贵的回忆，拿个杯子吧，大家加油！还有谢谢我那5个室友们，6个，还有叶子静，6个室友们，谢谢你们照顾了我3年，谢谢你们包容，谢谢你们照顾，希望大家以后可以一直保持联络。还有我想跟我们机械系的老师们说声谢谢，谢谢你们4年来的照顾与指导。在未来研究所的路上，我也会继续加油，继续努力，不会辜负各位老师对我的期望，也希望以后有机会，希望以後可以成为老师们引以为傲的学生。大家加油，系篮加油，机械加油，耶！拜拜。好，
好，大家好，我是谢定彦。然后感谢班导这几年来给我们的支持，然后以及各位同学对我的帮助，小弟不胜感激。然后我最感谢的是傅群超老师，他在专题上给我很大的帮助，让我可以边准备专题边准备研究所。OK， 好，那最后谢谢老师以及各位同学。下一位，我是机械4A 谢炳伦。海洋大学师资最优，课程最棒，在这边我学到非常多东西，那也很感谢所有教授的指导，谢谢老师。我是郑宏武，在这边我要谢谢每位老师对我们的教导，也要谢谢同学对我的帮忙，对，然后就这样吧，谢谢老师。1、2、3，谢谢老师。会太小声。祝考上研究所的同学啊，不管你的论文是男的女的，祝你们生产顺利。然后国军安赖的同学，希望你们可以站着离线，然后不要躺着下线。然后研毕业的同学就请你们好好把握这得来不易的一年，好好努力。那你对老师有什么话说？老师哦，没有话说，我不知道要说什么。谢谢老师这几年来的教导。你对 A 班有什么话要说吗？身为那个Web的男朋友，不是女朋友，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大白痴，我同意。那你对哈利有什么话要说吗？那对林蔚有什么话要说吗？我同意。哦，那对小哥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太瘦了。太瘦了。可以结束了吗？那对绿豆有什么话要说吗？绿豆。可是我从来没有看到，太好笑了。有什么话要说吗？那大家要毕业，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毕业快乐。哦。拜托，不要让我延毕，不要让我延毕，还有这个也不要让他延毕，这个延毕了。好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恭喜发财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顺利毕业，耶耶。希望各位海大机械4A 的学长姐们，未来能够找到好的工作、好的归宿、好的房子、好的车子，加油！预祝机械4A 的毕业生早日成为海大之光，耶！耶！就是下一次如果有打海洋棒球的话，记得揪我。好 ，OK。还是来玩一下 Diablo 3好吧。